大家好，上期跟大家分享了我这颗茉莉花长这么多芽的一些养护方法，就是用了这种 HB101 火绿素结合其他方法。那么这期主要跟大家分享，当它长出来这么多新芽之后，我们该如何正确的养护，让它的芽变得更加强壮更加多。首先第一步就是要适当的修剪，大家看到没有，像这一条芽长出来已经很高了，跟这个整棵株型差不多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把适当的给它做打顶促分枝。我们将它的顶给剪掉之后，它就会从叶芽的地方长更多的分枝出来，分枝越多开花就越多。像这一条也是，还有这一边也是，这一条也是。我们在修剪的时候一定要尽量的保留底下有两对或者三对叶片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给它补肥。有些花友呢可能不太喜欢用有机肥，因为觉得有机肥脏不卫生。其实这种有机肥它是经过高温杀菌杀毒的，用起来会比较环保，又不会带一些病菌细菌给这个茉莉花。如果我们不喜欢用有机肥的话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改用这种速效复合肥。我们选用复合肥大家一定要看好了，不要选一些普通的复合肥，因为普通的复合肥呢，它里面单纯的是一些氮磷钾元素，那么其他微量元素不够全面，后期茉莉花养着养着就会容易缺乏其他微量元素，导致生长不良。那么我这个是荷兰进口的速效复合肥，它不单氮磷钾元素含量丰富，而且里面的硫硼锌氧化镁也比较全面，这样的话才能保证它不缺乏其他微量元素，能够让它茁壮生长。如果大家能用一点有机肥是更加好的，因为毕竟有机肥跟复合肥还是有一定的区别，它可以让这个土壤疏松透气。好了，这就是茉莉花长花芽多之后我们该如何养护才能让它更加茁壮生长，后期开花更多。我们下期再见。